拉稀啊不敢咳，就怕呀把持不住，忒尴尬。我们大便啊其实有个分型，分为什么呀？7种，大家感兴趣可以了解一下。我们常说的拉稀其实属第7种，水状样的便便，没有固态物的液体，属于这个腹泻了。那么一咳嗽啊，或者是一打喷嚏啊，我们腹压就会变高，就会感觉啊控制不住，想要排便，还是很尴尬的。不仅如此，长期的腹泻啊，还会引起我们出现脱水啊、营养不良啊、免疫力下降、肠道损伤等情况的发生。所以啊，不能忽视。你像啊，临床上的这个急性腹泻呀，多数和细菌、寄生虫感染有关系。如果说是慢性腹泻，原因就很多了，要根据啊自身的情况进行治疗。而在中医看来啊，拉这个水状样这个大便啊，也叫便溏，多数是因为啊脾虚引起的。脾主硬化水湿，如果呀患者这脾虚，就会导致啊水液啊停留在肠道，这时啊就会出现大便不成形，甚至腹泻。如果是这种情况，治疗上侧重健脾，那么呢，我们可以在辩证为脾肺虚弱后，遵医嘱啊选择鹿党参口服液，可以补中益气、健脾益肺、滋补强壮，还能增强人体免疫力。成分啊只有党参中的道地药材鹿党参。常用来治疗脾肺虚弱引起的食少便溏、气短心悸、虚喘咳嗽、脾虚型的小儿泄泻也能用。希望大家能够脾肺强健，这样的话呀，我们的消化吸收功能就正常，那么呢，排便自然也就正常了，也不用去这个堵啊每一个喷嚏了。当然了，除了治疗外，饮食上也要特别的注意，比如啊，乳糖不耐受的人，那你就别喝牛奶了啊，可以啊喝含钾钠的运动饮料来补充电解质，多选择一些啊容易消化、低油且富含营养的食物，少吃这个油炸的食物，少喝咖啡饮料及酒类。最后呢，祝大家都能拉出健康的便便来。